前半生，先是经历了千辛万苦，现在又将生命付之一炬，这世间真的值得你这样吗？只要你活得好，就值得。你一定好好的。少点光心，你看着我，跟我说说话呀，少点光心！你不许死，你爹爹没有少点光心！你再撑一下，马上就到了，你撑住了，少点光心，少点光心！